米台风暴雨横扫南台湾，尤其台南、高雄雨量惊人，创下气象署统计降雨三个历史第一。那气象署在发布陆上台风警报以后的第一报，总雨量的预估就达到了1800毫米，这是我们第一次预估这么高的雨量。不止首次预报降雨量最高，看看单日累积雨量，对比过去也曾在南台湾酿成大规模淹水的莫拉克、凡纳比，凯米台风达到同等雨量，在屏东平地都是突破700毫米，山区逼近1000毫米，在高雄地区凯米下了887.5毫米，南部山区777.5，嘉义871毫米，超越莫拉克、凡纳比，写下单日降雨新高。另外，凯米清台期间，气象署共发布23次大雷雨及时讯息，其中有20次是致灾性细胞广播，2天内20次的告警，也是史上最多。死伤人数全台目前累积10死2失踪。降雨来说会比较偏多一点，今天主要是在低压带影响之下，在东半部地区、南部地区都会有一些短暂的阵雨或者是雷雨。台风离开，但低压带还没远离，导致东半部、南部雨不停。菲律宾东方海面又多了热带扰动，不排除会生成热带系统。下周一、下周二最靠近台湾，是否有机会发展成台风北上，还要密切观察。三立新闻王晨宇、柯文轩台北采访报道。